成人要五百斤哟，中年的男女要受老些，夫妻爱不美难别，后生讲到就是话老些，不说为了不要你让给海姑娘，月子我讲到就是话老些，上一个是来公杀海我得有干，你讲讲不懂就是话老些，些人他都白看见我。农夫的是往老乡，五谷丰登过百地，我牵个熊熊的手老乡，烧盆前虚不敢干，不去不叫个手老乡，美女呀，美女儿女为得过真啊悲些，都是碌碌的是往老乡，趁我大雾为开来。吹中不给的是无脑线，本是雷声走大街，开出的孤沙月是无脑线，错都出美国不要借钱，生命将这个是无脑线，用风用手看少年年。我抚养茶给空竹水的手拿些，把烟不把我不要借钱，等你懂你我给熊熊的手拿些，雨水嘎耳懂你我可你起来个。这工作给熊熊的手拿些，不少还是不要你举高个不把不给，工钱也把这个手拿些，工资结账不也给天，没得资谁阿三叫手拿些，不少还是送你从门前人子龙接的。哎佛爷春节来一位的外界长手拿些，特别讲几句啥枪兵多雷提及呀，说啥老不死啊不当着手拿些，我讲刚刚长满一个提这个熊熊的手拿些，将用的杀意无忌来，错不及的对子叫手拿些，不说还是不要给人买不谁人莫少见，他说他的对子叫手拿些，不不要是叫些啥多可你莫来个。有你那个一人讲到家过些负担，我找你铺头说账给你呀些。本来我讲你家手拿些，靠楼打鼓的你讲完钱，只叫不说你叫女脸，你不要是钱讲的是心痒啊爹，讲的女女最忌伤啊，哪一个人我要仔细讲哎，没做有我是出生慈悲，受句红女鬼不养受彩龙雷